市委农村工作会议继全面推进百县千镇万村高质量发展工程，促进城乡区域协调发展动员大会召开，强调要奋力开创汕头三农工作和城乡区域协调发展新局面。温展斌调研内海湾景观提升和城市美化量化工作，强调要打造现代城市与自然山水完美融合的一湾两岸。我市加快发展跨境电商外贸新业态，跨境电商综市区进出口规模累计超过530亿元，成为驱动全市经济高质量发展的强力引擎。一把手访谈对话濠江区委书记李飞，加快打造港城融合示范区，助力汕头建设国际风电创新港。各位观众晚上好，今天是2023年2月23号星期四，农历二月初四，欢迎收看汕头新闻，下面请看详细报道。今天我市召开市委农村工作会议，继全面推进百县千镇万村高质量发展工程，促进城乡区域协调发展动员大会，全面贯彻党的20大精神，深入学习习近平总书记关于三农工作的重要论述，贯彻落实中央农村工作会议及省委农村工作会议继全面推进百县千镇万村高质量发展工程，促进城乡区域协调发展动员大会精神，研究部署我市有关工作。市委书记温占斌出席会议并讲话，市委副书记、市长曾丰宝主持会议，市人大常委会主任向天宝、市政协主席邱以辉、市委副书记、秘书长赖小卫等出席会议。温占斌强调，要提高站位、统一思想，深刻认识推进农业农村现代化的历史方位和重大意义，深刻认识推动城乡区域协调发展的迫切需要和必然要求，深刻认识落实百县千镇万村高质量发展工程是促进乡村振兴和城乡区域协调发展的战略举措和重要抓手，切实把思想和行动统一到习近平总书记党中央决策部署上来，按照省委工作要求，全力推动百县千镇万村高质量发展工程在汕头落地落实。温占斌强调，要突出重点，攻坚克难，深入实施乡村振兴战略，加快推进农业农村现代化，强化底线思维，坚持守牢保障粮食安全和防止规模性返贫的底线，探索海上风电加海洋牧场发展模式，构建多元化食物供给体系，强化易返贫户帮扶措施，深入推进农业固链沿链强链，加快潮汕菜预制菜产业规模化发展，推动澄海狮头鹅、达濠鱼丸、汕头牛肉丸等一批全国名特优星产品和汕字号农业品牌链式发展，珍惜品牌价值，依法诚信经营，强化科技和改革双轮驱动，探索建设农民公寓，解决农村住房问题，扶持壮大农村集体经济，推动农村现代化建设，加强乡村治理和精神文明建设，打造一支懂农业、爱农村、爱农民的三农工作队伍。温占斌强调，要聚焦发力，乘势而上，围绕一年开局起步，三年初见成效，五年显著变化，十年根本改变目标，坚持市域抓统筹，区县抓工业，镇街道抓提升，村社区抓治理，突出工业园区、特色产业、人居环境、文明风尚四个重点，强化规划建设、要素配置、基础设施、生态环保、公共服务五个一体化，全面落实百县千镇万村高质量发展工程，奋力开创城乡区域协调发展新局面。紧扣重点任务，强化对标对表，把县域作为工业立市产业强势主战场，推动县域经济发展壮大，提升县城承载能力，强化镇街服务功能，深化城乡融合。坚持系统观念，深入统筹谋划，实施创先、敬畏、削薄行动，深化改革创新，释放政策效应，强化规划、土地、财政、金融、人才等要素保障，健全指挥体系，构建指挥有力、上下贯通、协同推进的工作格局，广泛发动企业、潮商、侨胞乡贤和群众等各方力量，完善常态化考核评价体系，营造比学赶超的浓厚氛围。温占斌强调，要强化领导，压实责任，确保我市推进农业农村现代化，促进城乡区域协调发展取得实际实效，
坚持党建引领，坚持四级书记一起抓，健全完善党委领导农村工作，推进城乡区域协调发展的组织体系、制度体系、工作体系，坚持真抓实干，坚持三个区分开来，着力激发各级党员干部积极性、主动性、创造性，坚持善作善为，强化责任担当，提高履职效能，以钉钉子精神把各项工作抓实、抓细、抓到位。会上，赖小卫就关于贯彻落实百县千镇万村高质量发展工程，促进城乡区域协调发展的实施方案做解读说明。部分区镇村市直单位和深圳对口帮扶汕头指挥部主要负责同志做表态发言，市委市政府同各区县签订责任书。会议以电视电话形式开至各区县，市委市人大常委会、市政府市政协领导同志、市法院市检察院主要负责同志、深圳对口帮扶汕头指挥部主要负责同志、各区县党政主要负责同志、市委有关部委、市直有关单位、市有关人民团体、中直和省直驻汕有关单位主要负责同志、市委实施乡村振兴战略领导小组成员单位分管负责同志在主会场参加会议。会前，与会人员前往澄海区龙都镇南溪村、后沟村、前美村，现场参观乡村振兴示范带建设情况。2月22号晚，市委书记温占斌带队调研内海湾景观提升和城市美化量化工作，强调要以创建全国文明城市为抓手，高质量美化城市夜景，提升城市形象，打造夜游名片，努力绘就兼具现代城市风情和自然山水风光的一湾两岸新画卷。市委副书记、秘书长赖小卫参加调研。夜幕降临，华灯璀璨，温占斌一行先后来到时代广场和潮人码头，听取灯光秀情况介绍，查看内海湾沿岸景观，随后在广场轮渡码头乘船，沿途查看了解内海湾整体规划建设、夜间景观打造和夜游航线开发运营情况。温占斌指出，汕头内海湾兼具山海城林特色，是彰显汕头人文气质、历史风貌的重要载体。要依托内海湾资源禀赋，打造优美和谐、富有潮汕地域特色的滨水空间，不断满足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要学习先进城市经验，加强统筹规划和统一设计，精细化打造错落有致、高低起伏的天际线，运用更多现代科技和手段，丰富灯光载体造型和色彩，融入更多创意创新元素，呈现具有震撼视觉效果的灯光夜景，构建光影与山水有机融合的壮美图画。要统筹一湾两岸周边景点资源，用心打造夜游精品线路和网红打卡地，完善周边商业设施和旅游服务，以点带面，促进沿岸夜间购物、餐饮、娱乐等多种业态，让烟火气儿浓起来，夜经济火起来。要以内海湾整体景观打造为契机，调动社会力量参与全市美化、量化、绿化建设，深入推进全国文明城市创建，持续加大旅游宣传推介力度，全方位展示汕头现代化建设取得的新成效、城市面貌发生的新变化。市领导林瑞武参加活动。2019年12月，汕头获批为国家第四批跨境电商综合试验区，并于2020年3月全面启动运行。三年来，汕头跨境电商综试区乘着数字经济发展的东风，培育参与国际合作和竞争的新优势，进出口规模从起初不到60亿元，持续快速增长，截至2022年底，已累计超过530亿元。如今，跨境电商已成为汕头发展速度最快、潜力最大、带动作用最强的外贸新业态和金字招牌，是驱动全市经济高质量发展的强力引擎。眼下，在位于汕头综保区的淘宝保税汕头一号仓，货品堆得满满当当，工作人员正为马上到来的38节电商促销活动做准备。一号仓项目是淘宝在粤东唯一的保税物流端口，以淘宝全球购、拼多多全球购等电商平台为主要渠道，进口商品实现一货发全网。
自2022年启动运营至今，单日最高销售单量 1.3 万多单，累计销售额5000多万元。我们物流中心呢，目前呢是落地了31个跨境电商项目，在这种业务的一个推动下，我们的进出口量呢，从2020年的1亿元迅速增长到了2022年的50多亿元。汕头跨境电商综试区获批后，汕头保税物流中心抢抓政策先机，为企业在通关、仓储、分拨、配送、跨境金融等提供服务和支持。目前，物流中心入驻企业50多家，业务涵盖多种模式。新生活跨境电商前店后仓项目以跨境电商加保税展示模式，依托商业综合体实体店展示3000多个进口商品，通过平台线上下单，综保区快速配送。项目今年还计划进驻汕头小公园。与此同时，占地约14亩的汕头至前海数字贸易跨境电商产业园项目也正在加快主体建筑的建设，将于今年竣工交付。项目包括线下的跨境电商展示交易中心、跨境电商直播孵化中心和线上的跨境贸易交易平台、跨境电商外贸生态平台。我们会通过这个深圳这边的这个完整的外贸生态来做咱们当地的补链强链。我们预计这个项目呢，在投产运营后啊，3年内应该可以为咱们汕头带来新增的贸易额呢，应该会超过100亿。那么人才呢，我们相信啊，通过这个产业园呢，至少可以培养出2000个以上的这个数字贸易或者跨境电商的相关人才。那么企业集聚度呢，我们预计哈，大概100家左右的这样的一个企业。汕头跨境电商综合试验区还积极打造一体两翼多产业带的产业布局，发展产业集群加跨境电商模式，鼓励引导传统优势产业集群借助跨境电商开辟增长新模式，推动特色产业抱团出海。澄海玩具产业打造中国玩具产地展贸平台小鸟云，实现全球采购商与生产厂商快速对接。目前平台已入驻4万多家玩具工厂、3万多家玩具采购商，展示玩具产品500多万款，订单来自全球140多个国家和地区。我们平台现在已经实现了从原材料、注塑生产、生产管理到销售贸易全数据在线与数据互通互联，切实提高了全球订单的成交量。广东宝奥城在2021年打造粤东首个跨境专供选品平台，通过线下样品房、线上选品平台及小程序等渠道，为跨境卖家提供高效便捷选品服务，助力本土制造企业品牌跨境出海。未来，宝奥城将继续发挥国家电子商务示范基地的优势，更好地助力汕头企业在跨境电商新业态的健康发展。短短3年，汕头跨境电商进入发展快车道，离不开制度和政策的保驾护航。我市于2022年1月1号实施汕头经济特区跨境电子商务促进条例，从管理体制、促进措施、环境建设与制度创新、法律责任等方面，全面优化汕头综试区基础性、全局性、战略性政策支持，不断提升跨境电商发展环境和市场消费环境的法治化水平。市商务局、高新区、综保区连续多年出台真金白银的稳外贸扶持措施，也进一步鼓励跨境电商企业做大做强。2019年呢，汕头市获批这个跨境电子商务中试区以来呢，我们这个产业跟跨境电商的结合取得非常大的效果。接下来呢，我们会按照这个各个部门的监管要求，来更多的向我们传统产业来这个传导我们这个新业态的这个工作，带动大家来加入到跨境电商的这个行列中来，来做大我们汕头的这个跨境电商的这个进出口工作，建设好我们汕头作为这个粤东西北的这个区域龙头城市。濠江区贯彻省市高质量发展部署，坚持制造业当家，坚定产业强区发展路径，聚力发展以海上风电为主导的新能源产业，加快打造港城融合示范区。
近日，濠江区委书记李飞在接受汕头融媒记者专访时表示，将发挥区港联动和国际海缆登陆站、高铁汕头南站双站互促的区位优势，加快海上风电主导产业全链条发展，助力汕头打造国际风电创新港，提升城市能级，打造汕头南高品质新城区。在海上风电创新产业园的上海电气风电汕头智能制造基地，濠江区委主要领导向企业负责人了解风电机组设备的生产状况和进度。整个的物料啊，这些东西都已经是没有什么问题了。这个机型是哪个机型的轮毂啊？书记，这个机型是我们11道瓦直驱机型的轮毂，目前对外进行的道序是轮毂变量轴承的紧固，这个轮毂将用于咱们汕头国际风电创新港建设已拉开序幕，濠江区奋勇当先，加快海上风电产业园总投资超过37亿元的基础设施配套项目建设，并同步开展招商，引进了总投资超过80亿元的上海电气风电智能制造基地、绿发南瑞绿色能源产业基地、金风科技新能源产业基地等9个产业项目。另外，总长5.5公里、双向8车道的进港运输通道也正在规划建设中。我们将把服务汕头国际风电创新港建设作为重中之重，围绕全市打造服务全球的海上风电产业新城的部署，坚持海上风电主导产业全链条发展，建设海上风电1港1园、2基地、3中心，加快推进4个一体化海上风电装备制造产业园，推动新能源产业发展壮大，带动相关产业协调联动发展。位于内海湾南岸的濠江区，集聚粤东最大深水港广澳港和汕头综合保税区，区港联动腹地深，产城融合空间广。汕头国际海缆登陆站、汕汕高铁汕头南站也落子滨海临港产业片区，目前全区可开发利用土地1.37万亩，产业用地空间广阔。濠江区将发挥区港联动、双站互促的区位优势，推动创新、产业、资本、人才等要素资源向辖区布局汇聚。我们将打好招商服务组合拳，加快推进汕头南站片区等规划建设，积极承接珠三角产业转移，坚持招商引资和增资扩产并重，注重强化本地企业服务，推行代办制社企服务，实现拿地即开工。我们将把人才工作作为党委最重要的中心工作来抓，研究制定加快濠江人才发展的实施意见和配套实施细则。接下来，濠江区将加快推进新城建设与产城融合，同时以全域统筹促进城乡协调发展，构建现代乡村产业体，推动文旅体深度融合，以创建国家级全域旅游示范区为抓手，做强做优文旅经济，打造濠江文旅品牌。我们将坚持以工带农、以城带乡，探索集体留用地融入园区发展的模式，把百县千镇万村高质量发展工程落实到位，加快新城建设和功能配套，以重大交通基础设施建设为牵引，拉开城市发展格局、产业空间布局，打造汕头南高品质新城区，扎实推进绿美濠江生态建设，打造最美桥村、山光海色、最美日出、海滨湿地、古城美食等文旅品牌，分段建设打好岛环岛公路，做好文旅融合文章。2月22号下午，朝阳区举行高质量发展大会暨全区重大项目集中签约开工仪式，有12个项目集中开工，总投资210多亿元，助力朝阳区加快打造传统产业创新示范区。请看报道。开工项目包括海门产业园提质升级项目、朝阳区城镇老旧小区改造项目、广东轻工机械二厂智能设备有限公司液态包装设备生产厂区建设1期项目等，覆盖工业制造业、民生保障、基础设施等多个领域。那我们是计划在金浦高新工业园区呢投资3个亿，提升我们企业的研发生产能力也为我们员工能够构建一个更好的发展平台。仪式上，朝阳区政府分别与市景泰水产实业有限公司、市纺织服装产业协会签订战略合作框架协议。接下来，朝阳区将加快构建现代化产业体系，
有序推进总投资约166亿元的48宗工改工改造项目建设，推动今年总投资约700亿元的99个新开工项目早建成、早投产。要狠抓工业经济，赋能纺织服装、塑料制品等传统优势产业，实现转型升级，培育新能源、新材料、新一代电子信息、大健康等产业为新的经济增长极，风领域、风行业谋划一批重点项目，发挥重点项目的投资对经济增长的压舱石作用，全力打造一二三产业并驾齐驱的产业强镇、文旅名镇、农业重镇，引导协调各商业银行优化金融服务，加大信贷投资，支持实体经济，为朝阳区高质量发展贡献金融力量。今天上午，汕头市有线电视业务深度融合工作经验现场会暨广电网络外沙服务站挂牌仪式在龙湖区外沙街道举行。广电网络外沙服务站正式挂牌，这是对我市区县乡镇有线电视网络全面深度融合发展新模式的一次积极探索。原外沙片区有线电视网络可以借助中广电省公司的通讯业务增值业务平台开展业务深度融合，推进区县乡镇有线电视和广电 5G 通信一体化运营发展，丰富当地群众的文化生活。广电网络推出的相关套餐吸引了不少居民前来报装。而且套餐就是相对给四期然后跳高层的微笑分享清晰，那个这个就是有个调节状况，了用咱老人比较喜欢嘛，了个人来用比往那个频道就比较红火。接下来是文化广电旅游体育局和广东广电网络汕头分公司将继续加快文化体制改革，对符合开展深度融合的丝网、小片网，推动开展全面深度融合合作，进一步巩固乡镇广播电视宣传阵地，确保我市有线电视安全播出。昨天，市社会组织党委召开学习贯彻党的二十大精神专题辅导培训暨2022年度党支部书记述职会议，邀请市委党校经济学教研室主任郑良泽做学习贯彻党的二十大精神专题辅导，市超市供应链协会党支部等5家社会组织党支部书记做现场述职。会议要求各党支部要积极探索与社会组织党建会建融合发展的途径和方法，把好社会组织的发展方向，注重防范化解社会组织领域可能出现的风险。党支部书记要加强自身履职能力的提升，推动社会组织不断优化内部组织结构，团结凝聚起社会组织流动党员、从业人员的力量，建立一支始终与党同心同德的社会组织队伍。2月22号，由市社科联指导、市工艺美术协会等主办的汕头工艺美术大师非遗作品展在广东大潮创美展厅举行。这是我市首次举办涵盖国家、省市三级非遗代表性项目的展览，展出41位大师创作的100多件作品，包括陶瓷微书、嵌瓷、木雕、瓶内画、刺绣、剪纸、陶瓷彩绘、珠绣等，展现工艺美术大师的精湛技艺。现场还为获得中国工艺美术学会钟鼎杯、第18届深圳文博会的获奖者颁发证书，为汕头市工艺美术协会志愿者工作委员会授旗，并举办主题学术讲座。主办方表示，希望通过展览增进人们对传统文化的情感记忆，在欣赏非遗之美的同时增强文化自信。水晶仿刻内雕以传统剪纸技法表现风格制作的窑，用易拉罐材料做成的人物头像，用铁板以铁带纸剪刻的工艺品种等等，这些技艺都是我市工艺美术大师的首创。本次作品展最大的意义在于传承弘扬非遗文化，以人为本的非遗才是活态传承。展览将持续至3月14号向市民免费开放。近日，
汕头公安局交警支队民警走进市第十二中学南校区，开展文明交通、绿色出行、交通安全宣传活动，通过普及交通安全常识，并结合交通事故案例，体验大型车辆周边盲区等，提高同学们的交通安全意识。不和大货车抢道，远离货车盲区，做一个文明的交通参与者，为自己未来精彩的人生负责。昨天，本台新闻节目报道了有关部门联合整治货车漏洒违法行为，但是今天上午7点多，龙湖区环卫工人又在市区中央大道一路段发现货车漏洒现象。整洁的路面上覆盖着一层厚厚的积沙，车辆经过时尘土飞扬，极大影响市容市貌。记者了解到，此路段附近是某市政集团项目部的施工中转用地，目前已用作大型车辆停车场。由于停车场地面均为回沙填土，出入车辆带泥出厂，导致污染路面。另外，中央大道经常有工程车辆经过，货运漏洒、扬尘等污染问题频发。对此，相关保洁公司已加大对负责片区的巡回清洁力度，并呼吁工程车辆做足防尘措施，减少环境污染，降低环卫工人的清洁压力。每天早上去清理，清理的话，然后又掉了，重复的掉，就增加我们的工作的压力。加上市容的话，也就是不整洁了呀。针对工程车存在密闭不严、抛洒滴漏、运输扬尘的情况，我司积极响应，成立道路污染专项整治小组，对污染较为严重的路段进行不间断的巡回保洁。在此，我司呼吁各建设单位工程车拉运时不要超载，严格执行运输车辆进出工地清洗的规定，为市民营造一个整洁干净的城市环境。各位观众，今天的汕头新闻播送完了，感谢收看。获取更多新闻资讯，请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和视频号。明晚同一时间，再见。永葆闯的精神，创的劲头，干的作风。